这喇叭咋不好使了呢？没喇叭打开行了，破玩意儿的。没事，哥，别着急，别着急，我会修，这我会修的奔驰那个。会吗？会，搁机盖里边扣，我来。哥，啊，这机盖子锈死了，打不开呀！我给你安个喇叭得了，安。嘿，有了。哥，我回来了。Oh no！ 哥，完事儿了，可算完事儿了，累死我了！你往前走吧，试试看啥样。好使吗？好使。完了。